欢迎大家回到加入我的最爱，我是珊珊，我是小事。Hello， 大家好久不见了。最近你都在忙些什么啊？我最近在忙着找房子。找房子？对，我之前有跟你说我在找新的租屋处。为什么？你之前的房子是怎么的吗？有什么问题？为什么要搬家？没有，就其实房子没有什么问题，因为我现在在住的这一个房子是从研究所的时候租到现在。我是跟房东的女儿一起住，我家的1楼就是她的美甲工作室，然后后来她就是有了大宝，到了最近她又怀孕了，所以她就有在规划说，那这一整栋透天他们对就要开始变成自己用了。权衡之下，他就很不好意思的来跟我讲说，可不可以请我出去找房子。然后他其实人也很好，他也有在帮我找，有在租房子这样。房东还会帮忙找房子。对啊，所以那时候我就找超久的。这样算久嘛？就从4月的时候开始找，然后找到快5月底的时候才，就是那个姐姐有帮我问到才决定。因为我释出消息就是跟大家说我要开始找房子咯，我的同事他就有说那要不要一起找房子。我们就想说，因为他喜欢煮饭，我也很喜欢自己煮一些好吃的东西。对，想要找比较大间有厨房。对，就会想要找那种3房2厅，然后2卫的那一种，1卫2卫的。然后因为我比较喜欢有自己的独立的浴室，所以我们不能只找1卫，我们要找2卫，所以又多了一个条件嘛，所以也不太好找。后来是有找到了啦。所以你现在是就是合租？没有没有，后来有找到，可是没有。对，因为后来那个姐姐跟我分享的，就是介绍给我那个还是算是一般的独立套房，就是一个房间一个卫浴。后来我就没有跟我的同事一起租了。但是我觉得要跟同事一起租我的同事，然后还有我同事的男朋友，所以我会觉得他的生活习惯你还不确定。对，我还没有到非常的确定，所以我会有一点小犹豫，可是又就是你知道那种心态，就是有点犹豫，然后又很期待。但后来发现时间越来越紧迫，那个姐姐的肚子越来越大了。你会想说完蛋了，如果再找不到的话，她小 baby 生出来了，我要住哪里？所以就开始越来越紧张。姐姐介绍给我的那一个房间就是算地段蛮好的，而且它刚好又在我现在住的地方的附近，所以生活圈没有太大的变动。重点是呢，那一栋有电梯。公寓它不算是公寓，它算是某一家人然后他们自己盖的房子。整栋都是做出租套房那种？因为他们是一整个家族一起住在这一栋。然后那个电梯很酷它的电梯啊，就是只能到达你的那个磁扣的楼层而已，是有门禁的限制？是有门禁的，就算是同一家人，你也只能到达自己小家庭的那一层楼，这样住一住，然后就会发现还有一些空房，所以他空的房间就租给其他的客人，然后我就是住在其中1层楼的某一间。所以它1层是几间？很多间？1层如果它每一层都是一样的话，那1层就是3间。我住3楼，然后1层3间。虽然我不知道说接下来住进去会怎么样，只是有一个小问题，我不知道合不合理。我刚好昨天去拿了钥匙，开始把东西放进去了嘛。我拿了钥匙之后，我昨天进去的时候，刚好我那一层没有人在。就是都没有人，因为我住的那一层楼就是也是房东的女儿，我跟她住在同一层，刚好他们不在，因为他们都很忙啊，他们有自己的店要顾。然后我进去我的那一层楼的时候，一进去电梯打开，然后就会先看到那个洗衣间，就是有洗衣机的那个小隔间，这样地板上有一坨大便。大便是人的还是狗？对，我第一个想法想说这是人的还是狗的？因为我会这样疑问，是想说房东的女儿，然后会想说会不会是小朋友来不及，然后剉赛在地板上。后来又想说不对啊，应该
不会有这个问题吧？那个大便的形状看起来蛮大的，应该是不会，因为小朋友蛮小的。好，而且小朋友都会包尿布啊。那个头大，我现在在这里讲这个会不会很不好？那一坨大便的形状蛮完整的。完整是指说长得像动物的，对不对？就是它就是一坨，然后好几条，然后很完整的在某一个定点这样子，所以它应该是在这边很好好的大完，然后才走掉。好，然后正当我疑惑的时候呢，主人那个没有的东西的主人就出现。你说大便的主人吗？没有，就是刚好就是我去跟离开的时候都没有人在，只是我就在疑惑的时候，我想说啊，算了啦，我先来我的房间，因为我想要先量一下我房间的一些格局的尺寸，要把我的一些小家具放进去了。好，我就进去我的房间。好，那房东呢，他就有附小沙发，然后在我进去我的房间的时候，我以前都没有闻过那个味道，可是我这一次进去我的房间的时候，就闻到了一个味道，然后我就开始开启了我的喝瓶塞，这样子，然后就在到处闻，然后闻一闻，我就觉得那个小沙发有一个味道。我是一个对味道比较敏感的人，就是我对味道比较敏锐，就是现在这个环境里面有什么味道，这个味道是不是合理的啊？我在那个房间里面还没有想清楚那到底什么味道，后来想一想，有宠物有动物的味道。怎样？你笑什么？不是有动物的味道，为什么要嗅那么久还没？你觉得为什么要嗅那么久？你知道，因为其实我就想说，这个味道对我来讲不常见啊，然后又有点熟悉，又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对啊，然后后来想一想，完蛋，是不是我的房间在没有人住的时候？因为他们说我的房间已经很久没有人住了，结果都是他家宠物在住。我就想说会不会有这个可能呢？然后那个宠物就是我的房间门打开，然后它可以到处跑跳，然后结果好死不死它就在那个整个客厅，然后整个那个走廊间这样到处乱跑，然后顺便去洗衣机旁边这样大个便。我就想说好，我应该要跟房东讲一下。好，然后我要离开了嘛。正当要离开的时候，我才发现房间的那一层的走廊上面有一滩黄黄的呢。所以不是有便便的，还有尿。对，还有尿，是不是应该要跟他讲一下？我的租约6月1号才开始。是不是你的房间里面比较重要吧？你房间里面他有在里面上厕所还是？房间里面是没有啦，但是其实那个他的动物是原本是住在你那张床上面。你床的话我觉得还好，因为它的床啊看起来是没有拆封过的，所以没有味道。对，床还好，是那一个小沙发，我后来闻一闻那个小沙发的动物味，感觉是狗狗。你有闻出是什么拉布拉多还是柯基还是？如果闻得出来的话，我可能要去那个机场里面，我应该要去机场里面叫那一些那个什么缉毒犬。全部都给我辞职，然后我去当那个缉毒犬。所以如果你在找房子，你主要条件都会先看什么？对哦，如果说找房子的话，像我这一次找房子啊，我就要先分2个。我这一次除了像我以前一样一个人找房子的话，我就是一定要找套房。我以前有住过雅房，现在就会比较希望是有自己的独立的卫浴。对，所以一定是要套房。好，第一个条件就是套房了嘛，那套房里面就一定会有卫浴设备。然后再来是我会希望要有那个床板，不一定要有床垫。对，因为我以前啊，就是那个床如果是有很多人睡过的话会变形啊。对啊，然后你可能就会睡得很不自在，那到时候还是要自己买一个，所以我希望它至少是有一个床板的。如果它有附床垫，然后那个床垫我不喜欢的话，我就可以把它换掉。像我现在还在住的这个地方，原本它有附一个很阳春的那个床垫，椰子床，就是一面是布料的，
里面是有那个凉对，凉的那个超球啊，对，他就付那个，可是那个有很多以前的学长姐们住过，那个床都变形了，然后凹下去。后来就是睡了一阵子之后，我就把那一个床垫换掉，对，然后就自己去买一个。再来是，如果它有阳台的话，我会觉得很好。可是如果没有的话，希望它有一个公共的晒衣间。有的是没有有的是它就不管你怎么洗衣服晒衣服，你可能就要拿出去外面的那个洗衣机，对，就是投币式的那一种拿去洗。我以前不太会想说要有电视，但是染上了一个瘾，就是看棒球。然后再来是要有冰箱，冰箱对，然后我会希望那个冰箱不要是房间里面的小冰箱，我会希望是大家共用的冰箱。很怪大家共用，你不会怕食物被偷吃还是什么？食物被偷吃就算了，因为如果你房间里面放太多关于有食物的东西的话，就会引来很多的虫子。对啊，然后公共的冰箱虽然可能会有你这个问题，就是食物被偷吃还是怎么样，但我觉得还好所以我要找的房子就是我这一层只有这几个人用而已。像我现在住的地方只有我跟房东他们一家，这样就还好，反正不是你就是我啊，你吃掉了反正我们也认识，就像一家人一样，那我觉得还好。讲到这个，我还真的被他们不是偷吃，他们是不小心误食。有一天我回家的时候呢，他就说珊珊，你的那个水饺是不是长什么什么什么形状的？然后我就说对啊，然后他就说很好吃呢。然后我就说很好吃你吃了没关系，然后他就说跟你开玩笑了啦，我们真的是不好意思吃到你的水饺。然后我就说没关系你吃很多。然后他们就后来就说不行，一定要再重买一包给你，然后问我说那一包是在哪里买的。然后我就跟他说我也不知道，因为那个是我从家里面就是家人团购然后带来的，所以我也不晓得是从哪里来的。然后他就说那不然我去那个家乐福还是全联去买一包还你。我说不用。我觉得有没有被吃东西，我觉得对方的态度是一个问题啦。我比较在意的是房间里面如果有冰箱的话，可能会有滋生蚊虫的问题，然后再来是电费会比较高。对啊，或者你使用的频率没那么多，你又要付那个高额的电费。而且房间里面如果放冰箱的话，会让自己越来越懒惰。怎么？就是会觉得买了东西，然后反正没有吃完，然后就放冰箱，各种东西都放冰箱，可能会放到过期啊，没有吃完，然后最后滋生蚊虫那都是自己的那个习惯问题啊。对啊，就是为了自己不要那么越来越懒惰，所以就是主角这一个事情发生的最好的办法就是不要在房间里面放冰箱。那你去冰箱就放在超市。放在哪里？超市，你肚子饿的时候再去买就不会有这个问题。对，我跟你说，我妹啊，就我一个妹妹，她也是在外面租房子，然后她的房间里面啊，就有一台小冰箱，可是她从来没有把那一台冰箱插过电她的理由就是跟我一样，因为她觉得房间如果有冰箱的话，会让自己越来越懒惰，然后就会把各种东西都放在冰箱里面，然后就不会去吃，然后可能又冰很久，就又坏掉这样子。对啊，那就是他要吃多少再去买，回来吃掉，然后就不用囤积啊。你租金的话是不会是主要的考量。无上限的。无上限的话，我买房子就好啦。还是有啦。我那时候找房子的第一个条件就是，如果我是找自己的独立套房的话，算是在7000以下。原本住的地方是比7000还要少很多的，少很多。房东都没有涨过房租是吧？没有，从我求学时期到现在都没有涨过房租。那时候还有在跟同事一起找分租的，就是一层的那一种套房我们的诉求就是要有阳台晒衣间，然后要有洗衣机。对了，不管是分租还是我自己要自己找的那一种我都会希望有一个衣橱，
因为如果他们如果没有付衣橱给我的话，我买衣橱之后，如果我要离开这一间房间的话，好像有点麻烦欸。搬不走就等于说我要送房东了。如果他不接收的话，我可能就要找那种大型的废弃物清理来清。现在清理废弃物很麻烦而且不好找。为什么？不好找，我不知道你那边有没有。现在清洁队要申请大型废弃物，它也不好申请，所以现在其实租房子的话，建议就是尽量以简便为主啦，不然就是房东有付给你。对，可是有时候房东付的东西都很不喜欢啊，他都随便拿一个椅子啊，随便拿一个桌子来。因为我之前租过很多的房子，所以我就会觉得，有时候如果房东可以让我汰换掉他的东西的话，我会很开心。对，然后我再把他的东西拿去送，看有没有人想要。这样就省去那个大型废弃物清理的问题了。那你呢？租房子经验应该我只有在学生时候，大学的时候租房子的经验啊，就只有那一次。对，因为后来就毕业之后就没有，就回家住了。对啊，因为你是租房嘛，所以最重要就是你居住空间的环境嘛。你就是首先你就是先检查里面室内的水电有没有什么问题嘛，然后它水电怎么计算嘛，这个也蛮重要的。很多租客就是因为房东有的房东是另外计费，有的是就是你账单多少就是缴多少嘛。这种的比较合理，也比较合理，因为不是有人会说一度多少多少。对啊，从中又赚了水电费用。再接下来我觉得是他的房租的计算吧，他怎么跟你收，就是他的押金的部分，或者是说押金之后会不会退还给你，或者是说他退还的条件是什么，对不对？这个也都是要在事前签约的时候可以先跟房东谈好的。我们以前租房子的时候，押金都是就是要给房东2个月的押金。还会有再更高的吗？基本上就是2个月啦，没有不能再更高，除非它不合理，用其他名目跟你收。是哦，押金2个月合理。那他退还的条件，有的房东就会说，那你不可以破坏我房间里面的东西嘛？对啊，所以有些人就会在租房子的时候，就是很小心说，墙壁啊不可以钻洞啊，或者是如果你的房间的墙壁有掉漆的话，或者是给人家用脏的话，就是家具破损什么的，对，那房东就会因此而不去退还你押金。我之前有在网络上面看到有人啊，家具正常使用之下可以刻掉，然后可能就会有一些小的洞嘛，他房东啊就看到说，这个是您破坏的，所以我没有要退给你押金。这一个租客啊，他就一开始就是他还没入住之前，他就拍了包含冰箱啊，然后那个桌子的使用啊，就是整个都有拍到。他就说他当初在租这一间的时候，其实环境跟各个东西的使用状况都比他还给房东的时候都还要糟。可是房东就在某一些点上，因为你有破坏我的家具，所以没有办法退还给你押金。对，那这样怎么办？直接所以我就说，就是你要签约之前，就是像你说的，最好就是你拍照或录影，把你原本租的状态，就是你的状态就是这样嘛，我还你的状态也是这样子，对不对？这样才不会，因为大部分房东会，因为他已经收了押金嘛，所以他主导权在于房东比较有利嘛，他可以要求你说我跟我本来的感觉很像不一样。对，但是用感觉的没办法证明嘛。对，所以最好双方在一开始的时候，他也有他的照片你也有记录你原本当初的状态或者格局，那你就是这样子还给他，对啊，这样比较不会双方会有争议啦。那如果真的有争议的话，房客是可以就是去消保会申诉吗？但是就是我说你一开始就是要有证据啊，你没有证据你公说公的，各说各的，不是吗？对不对？所以就是提醒大家，你在入住之前要先拍照。对啊，就拍照或者是录影，然后就尽量就是保护好自己吧。就是说，我原本格局就桌子本来就是一张而已，
他不能说啊，我记得有2张什么的。那就像我刚刚这样讲，就是有一点危险，就是我刚刚不是有讲到说我会想要把房东的那些家具汰换掉嘛，那这个时候如果你们没有在合约上面讲，那至少要留对话记录。对，你会说啊，你原本的家具我帮你处理掉是 OK 的嘛？那他说 OK， 那你就把这个记录留下来嘛。而且还要问他说，那我需不需要买另外一张，就是之后我如果退租的话，这一张可以给你用，还要让他知道说你是买什么桌子。对对对，就是等于说这个是我买的。对，这是我买的。都有留下就是记录，对话记录，就是保护你自己的产权跟他的东西这双方的权益也这样。对啊，因为他押金如果是2个月的话，其实算起来还是很多就是如果不退还给你的话，我觉得是合理啦，因为你是好房客，你们有一个不好的房客，有的房客把你破坏，丢了一堆垃圾，那很合理，让我好想要收他10倍的押金。对，那个2个月都不够清，好吧？对啊，之前就有看到有些那个什么房东啊，他们就会 po 说这个房客很过分，他都就是把所有的垃圾都放在家里面，然后都没有丢，然后害他退租之后，他有的人根本不退租嘛。他就是直到就是真的合约到期之后，他也没有来他就一直拖欠他的押金，就是例如说他押2个月，他就一直住到期满2个月，然后很多恶劣的房客就是这样，住到2个月之后就直接消失，就不见了，然后就联络不到，然后就留下一堆的垃圾。我也看过现场很多啊，是哦，好可怕哦。对啊，还可以分享一个朋友的经验，就是他之前有一个房客，对，他房客租很久，但是他因为房客可能有囤积症吧，囤货，有些人会囤很多货，然后他就囤到他囤什么货？就是可能垃圾也不到啊，他给我买东西什么，他家的东西都不整理嘛，就是满山满谷，他只剩下他平常可以居住的空间，走进去，然后床可以拨开的那一种的空间。对对对，他之前有给我看照片，很可怕。然后连厨房，已经看不到那个厨房的那个瓦斯炉了，因为已经整个垃圾是淹没的那种状态。然后一开始他会叫他搬走，是因为他家的老鼠已经跑到楼下的邻居，影响到别人的生活，所以楼下的邻居说，这样的生活会造成别人的困扰，所以请他把那个房客可以处理一下。他还有住在那边吗？那当时候那个房客还住在那？当时房客就住在那，他就是唯一，他的家就是剩下一个走道，然后可以走进去他的床。他一个人住吗？我不信，很像他还有他的小朋友。好可怕哦。对啊，小朋友住在这样的环境，其实是很侵犯到儿童的人权的。所以如果有被通报的话，其实是这个小孩子就不能跟这个家长去住。所以他已经也侵犯到邻居了。是对呢。对啊，那个老鼠都跑去人家家。最近那个什么北部不是有鼠患吗？对对。然后我妹妹就跟我讲啊，台北的老鼠很多。那时候我还没有看到新闻，后来去查新闻的时候才发现，台北的那个老鼠真的很多。据说是因为老鼠们的原本的栖息地就被破坏了，所以没地方住，所以要跑出来。对啊，他们要去找另外的地方住。你刚刚说你朋友的那个个案啊，如果他是老鼠已经住在他们家很久的话，然后如果你们去清的话，哇，那个老鼠不得了也是大工程，他后来清也是花了不少钱，所以押金根本都不够。所以那些押金是没有办法，就是让他去请一个专业的清洁团队来帮他清完的。对啊，因为他的垃圾程度还有他破坏的状态，对啊。而且最不好的是那个房客就会积欠他的房租嘛，欠到就是押金快要没了，这样子他才要搬离啊。那这样很恶劣。对啊，所以其实房东房客都有各自的那个角度啦。对，所以我觉得刚好2个月的押金算是合理啊。就是可能房客会觉得说，我要把我可能薪水的部分
第一个月要拿出2个月，很像负担其实蛮多的。对，然后但是以房东的角度来说，他怎么可以确保你说，我会不会我租你，可能你2个月就跑路？对呢。对啊，有的人租不到2个月就跑了，押金住一住就跑了。那然后就找不到人了。对啊，然后他的家具还被破坏。